看一下，下面来看一下。小心哎！哦，哎呦，这什么？哟，钻在这里面去了。所以这叫石蛙，就喜欢钻在石头里面。这个玩意，它的那个前脚上有吸力，我们还是把它放上去。哇，这么陡它都能爬住，其他的不行。其他的不行。在给牛姐们装水，这是有多无聊。这里还有鱼，这是传说中的娃娃吗？你看，啊，我看看什么鱼？不是泥鳅。哟，这不知道什么鱼啊？这里还有鱼，竟然！快去啊！哎呀，第一次见！哎呀，又有一只哈！啊，是又一只吗？呀，是又一只，这里。让它长大，到时候可以成为你的盘中餐。看，好奇奇，这怎么会有这个鱼？两只，奇怪哈，兄弟们哈，我真的想不通这个水到底从哪里来的。上面就是风机坪，也没看见哪里有水源呢。你哪天没事就顺着这个水源往上面去看，看它的水源到底在哪。下次我是要去探一下这个，看这个水源哪里来的啊！而且这里呀，还有又一只，可能还有吗？小的，你看，哦，放一起去。放到鱼塘去吧。啊，有这里还有一只，抓它鱼塘去。鱼塘又活不了。鲶鱼不像鲶鱼，不是蝌蚪，不是。这里还有一只。你这是太无聊了吗？我还想抓鱼的。上大货！上货！哦，这里还有泥鳅，小动物真多，还有小螃蟹。小螃蟹在这。看见没？哟，还有一条鱼。螃蟹呢？螃蟹在这，螃蟹横着走，螃蟹呀横着走。完了，老公放牛放傻了，放傻了。我把它抓到一块去，这是有多无聊？让它们团聚。水源好，我给它弄一下。还那个泥鳅也拿过来。你看，这个鱼都在这，感觉这个鱼都喜欢躲在这个暗处。你把人家都弄得光天化日了，已经。在这里。哎，那个什么的洞，快看！哎，那个泥鳅的洞，看到没？那里。哦，这是大泥鳅。这里有一只。你是来拉屎的吗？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，阿里山的姑娘，喝水吧。喝。放牛放傻了。好脏！你真的好溜你。哎呀，对啊？洗把水，没有。让它洗个澡。你疯了吧？你要不就在这个洗个澡吧，天然浴。帮我拿毛巾来，这样。毛巾是有。哎，这个发型好看。这个发型好看。啊！哇，这个大。这是第几条了？团聚。家人们，有时间我决定要上去这个水源上面探险哈，看一下到底这个湖里绝对有东西。